各位朋友大家好啊，我手上这一个是24年苹果官网上架的一款30瓦的充电器，这款产品是专门针对 Pro Max 和 Plus 机型推出的一款产品，咱们今天对它做一个详细的测试，后续的话一样的会拆解，看它是不是一如既往的又是一个标杆产品。请大家持续的关注我，这个充电头个头不小，官方售价可不便宜，279元一个，表现会怎么样我也很期待，喜欢我视频的铁子们把关注点赞订阅走起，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更新的动力。话不多说，我们先来看看外观，顺便给大家讲一下真假鉴定的一个技巧。咱们这个充电头来自我的一个朋友，他是一个专业的鉴定苹果充电器真假的一个博主，这个博主名称叫大年正哥。我们为了节约我们的费用，就在他手上拿了一个原装的散装的充电器，没有包装盒，外部的一个膜还在，我们把这个撕掉。充电器是全新的，充电头折叠插脚的设计，可拆卸的一个插头模块，这个就是苹果公司为了应付全球各个地方的不一样的插脚，这个东西是可以更换的，在欧洲的话可以换欧洲的那种模块，在美国的话可以换美国的标准的模块，这是苹果产品的一个特色啊。单 Type-C 口的设计，内部舌片为白色，充电器的宽度56毫米，这边的宽度也是56毫米，充电器的厚度28毫米，这个充电头的重量为99克，也就是100克啊。苹果的产品基本上都是这种圆弧倒角的设计，这样拿在手上的话非常的圆润，手感也是非常的不错的。这就是这个充电器一个简单的外观介绍。大家都知道苹果用户的基数是非常大的，苹果一旦出一款新产品，它的假货是非常非常的多，做假货有利润可图。比如说这个30瓦的充电器，它应付苹果的 Max 系列的手机，这个是可以达到满功率的需求的，充电速度的话比普通的20瓦肯定要快不少，市面上这种的假货绝对是非常多的。所以说我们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真假鉴定的一个技巧。苹果的产品我们鉴定真假主要是看这个字面，一款充电器从上市到下市，它这个充电器的字面的排版它是不会改变的，要改的话就是改这个小型号，这个字体就是 compact 的字体，苹果的产品独有的一个字体啊，主要是看这个 C 字还有下面的2，这是一个技巧。我把这个高清的图片放在屏幕上，有需要的可以截图，大家可以对比一下你手头上的这个30瓦的充电器。看完这个字体，咱们就要看这个排版了，它的排版它每一个字跟字之间的距离还有上下的对应的关系，我也把它做成一张图片，大家可以对比着自己的充电器对比着看一下，如果有错位，如果它的对应的位置跟我这个图片上的不一样，那你这个充电器多半就是一个假货了啊！大家自己要注意一点。充电器的这个模块真假倒无所谓，用个假一点的也没事，因为它就是一个结构件。然后就是这上面的字体和排版，我也做成相应的图片，大家可以截图保存，这个东西也是一个鉴定的技巧。然后就是这个八字插座下面，这里有一排字体，这个上面前面三位数是工厂的一个代码 C4H， 就是代表的是伪创立的，后面四位数是生产日期，然后这后面四位数是产品的一个序列号，然后再后面四位数是产品的一个固定码，再后面两位数是产品的一个代码。字体和字面印刷的清晰度大家也要注意，我把这个高清图片也贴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还有就是真假鉴定的最后一个技巧，我们就是看这一个充电口内部的舌片。苹果的产品大家都知道，苹果的设计师都是有强迫症的，这个舌片必须是光滑细腻，没有任何毛刺。我一样的把它拍成高清的大图，大家看一下这个舌片的内部非常的规整，而且没有任何的毛刺。大家看一下舌片两端这个黑色的地方，这个并不是缺口，大家要注意，这是两个金属衬片，这也是鉴定真假的一个最重要的技巧。现在的手机不管是苹果还是安卓，拍这个里面的舌片的话基本上都可以拍出细节，如果你拿到手的这个内部的舌片又粗糙又有毛刺，那肯定100%的就是一个假货了，苹果的东西不会有任何的毛刺的。讲完这个充电器的真假鉴定的技巧，就进入实际的充电测试。还是要强调一句，大家购买这些苹果的充电器还是注意一下自己的购买渠道，不要去贪便宜，咱们的小店也有各种各样的苹果的产品，有散装的有原盒的，都是正品的，相信的就来，不相信的我也没办法。进入实际充电之前，我们先来测试一下这一个充电口的快充协议的情况。大家都知道苹果的产品它是不会去支持其他厂家的快充协议的，
它的充电协议只有公版的 PD 2.0 的30瓦协议，还有一个 DCP 的基础功率。 PD 2.0 点进去固定档位四个，最高20伏 1.5 安，也就是30瓦。咱们手头上没有苹果16 Pro Max， 没有办法测试，只有用这个苹果14来采集一个充电数据给大家看一下。充电用的线材我们是用的苹果原装拆机的一根黑武士线材，这根线是100%原装的啊，有需要的可以在咱们小店去看一下。目前这个手机还有 17% 的电量，我们直接充电采集数据。这个苹果14已经充了 87% 的电了，我们看一下充电曲线图。前面23分钟最高功率是 9.5 瓦的功率，然后涨到16瓦的功率，充了2分钟，然后逐渐的下降功率，10瓦的功率充了6分钟左右，然后降到6瓦的功率，大概充了8-9分钟时间就充到 80%， 然后降为5伏的基础功率，一直在充电。整个充电时间从 17% 的电充到 80% 的电，一共花了1小时13分钟时间。我们来看一下温度，最高温度是 29.6 度，也就是30度吧。我们今天室内的温度是13度左右。前面手机测试我们可以看到，它这个充电器充电的时候温度并不是很高，我们现在就是用这一个储能的充电站来给它进行烤机测试。大家看一下充电曲线图，我已经足足烤机烤了2个小时时间，功率非常的平直，一直在稳定的输出，温度在1个小时的时候就基本上稳定了，一直就是45度左右附近徘徊。我们室内的温度是15度左右，在这2个小时时间，我们用热像仪也监测了一下它的温度。第一张图是半个小时的时候，第二张图是1小时15分钟的时候，第三张图是2个小时的时候。这三张图的温度跟我们用传感器测出来的温度有几度的区别，我只负责把数据做出来让大家进行参考。现在就是来测试一下这个充电器它的电能转换效率的情况。它可以支持100至240伏的全球电压，我们就测试110伏和220伏的两个高压的电压档位。首先是110伏，110伏60赫兹状态插电，它的浪涌功耗只有2瓦，然后后面一直都是0瓦。经过几分钟的测试下来，它的综合待机功耗0瓦，5伏3安，15瓦功率，110伏输出17.6瓦，这边直流输出14.9瓦，折算下来转换效率85%。9伏3安，27瓦功率，110伏输出30瓦，这边直流输出26.1瓦，折算下来转换效率87%。15伏2安，30瓦功率，110伏输出33瓦，这边直流输出29.5瓦，折算下来转换效率89%。20伏1.5安，也是30瓦功率，110伏输出33.6瓦，这边直流输出30.1瓦，折算下来转换效率90%。现在是220伏50赫兹的状态，插电的时候它的瞬间浪涌功耗有0.9瓦，经过几分钟测试下来，220伏综合待机功耗也是0瓦。5伏3安，15瓦功率的时候，220伏输出17.4瓦，这边直流输出14.9瓦，折算下来转换效率86%。9伏3安，27瓦功率，220伏输出29.2瓦，这边直流输出26.1瓦，折算下来转换效率89%。15伏2安，30瓦功率，220伏输出32.4瓦，这边直流输出29.5瓦，折算下来转换效率91%。20伏1.5安，也是30瓦的功率，220伏输出33.1瓦，这边直流输出30.1瓦，折算下来转换效率91%。两个电压档位的转换效率我们测试下来，110伏我们算下来它的平均转换效率为87.8%，220伏的时候它的平均转换效率为89.2%。大家记住，这一个充电器是30瓦的小功率的充电器，这样的转换效率确实是很不错的。我们现在要做的测试就是来测试一下这一个充电器的最关键的数据，就是这个充电器的交流纹波控制的情况。5伏3安，15瓦功率的时候，它的纹波最高的时候139.7毫伏，平均纹波136.9毫伏左右。9伏3安，27瓦功率，它的纹波最高的时候114.4毫伏，平均纹波105.9毫伏左右。15伏2安，30瓦的功率，它的纹波最高的时候52.9毫伏，平均纹波51.6毫伏左右。20伏1.5安，也是30瓦的功率，它的纹波最高的时候34.8毫伏，平均纹波33.6毫伏左右。这就是苹果的纹波的情况，大家觉得这个纹波控制的好不好？我把数据测试出来了，好不好？由老铁们你们说了算。
这个苹果的24款的30瓦的充电头，经过测试下来，充电器的各种数据表现怎么样？老铁们，你们自己看，免得你们说我怎么这么爱苹果。我的测试尽量按照大家现实中使用的场景来测试，这个充电器的实际充电温度、效率和文波的表现，烤机温度最高也就是50度，转换效率89左右，文波在国标范围之内，会看波形的就知道这个文波控制的怎么样了。咱们不过多的评论，喜欢我的视频的老铁们，一键三连，点赞、关注、投币，别忘了。还没有关注的老铁，点点关注，点点订阅，谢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，谢谢大家观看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